里的是吗？那里有，说那里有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婶婶。今天是我阳的第5天，说话呢还说不出来，就是声音很沙哑，还没有什么力气，但是也睡够了，起来走走，起来做了早餐喂鸡喂鸭，刚刚吃了早餐吃药。我们这里这个主公今天要倒那个顶，这里的人挺多的，挺热闹的，睡也睡不着，起来玩一下。好想做到计时。准备开工。这里的是发糕，我是我们家最严重的一个，说话现在声音还很沙哑，说不出来，慢慢熬吧。弟弟醒了。一村的人都来这里干活。暴力，2暴力。要。件冇事嘅，拗嚟推件冇事。要了不要了？又没事，又问你这。不跟的好啊，还抢你的是吗？那里有，说那里有。扛不住了，咳嗽太严重，还是那里有，不要来抢我的。吧。那个帘，这2天我没带，暴力就这样。排队那样，好多人，受不了了。2个人都打吊针。我这个门诊报销不得报销了，打这个吊针要130多块钱。先生呢的报销只要20多块钱，差距好大呀。我打这一次就好了，我要开一些药回去吃。没电了，我妈妈一路推回来。